我是新华社记者鲁金波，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新华社基辅分社办公室。现在是当地时间晚上9点半，基辅市长克里钦科宣布，从今天开始，基辅市的宵禁时间由原来的晚上10点到早上7点，改为现在的晚上5点到第二天早晨的8点。我们现在看一下宵禁基辅的街头，远处的国旗，乌克兰的国旗还在飘扬。这是我们分社另外一侧，我们可以看到街道上没有一辆车。乌克兰媒体报道说，今天晚上俄军的空降部队会在第聂伯河东岸空降，这个东岸也就是我们分社所在的区域。报道说，这些空降部队在东岸着陆之后，会过桥去西岸占领政府大楼、拉达，还有总统府。这个是我们对面的楼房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只有几户还在亮着灯。今天基辅的夜真是出奇的静，竟然没有枪炮声。但是这安静之后，不知道意味着什么。